古装剧中会看到后宫中嫔妃夏季常在房间中放置冰块来降温解暑。古代没有冰箱，那么他们的冰块又是从何而来？古人所使用冰块主要有2个来源，一是冬天的河流或湖泊，二是人工制造。先秦时，古人就利用藏冰来保存食物。周礼记载，天寒地冻的3、9天，河面上的冰被切成一块一块取走，供夏季使用。为此，还设立一专门机构，名为冰正。冰窖是藏冰之地，深入地下阴凉地带，封口铺上一层草席，再加一层1米多厚的土，冰块即可保存至夏季的7、8月份。那么古人又是如何制冰的呢？简单来说就是准备一个大盆，倒入水，再将一个盛有水的小盆放进去，然后在大盆里倒入硝石，于是小盆的水就会结成冰，而硝石融入水后，又可用降温结晶法或蒸发结晶法将其再提出来重复使用。如此看来，古人的夏天其实也没有那么难过。